嗨，各位老板大家好，这里是贾斯呢，我是小皮小 Jackie，OK，今天我要给老板们看一下这个我们买这个 Bosch 的牌子，还是来自 German 的啦，OK，这个 model 是 GWS 060啊，这个是670瓦的它的那个电池，然后4寸的那个片，OK，给老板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有半年warranty的东西，来给老板看一下。它里面呢有包括这个是 for cover 的 safety 的 ，OK，然后还有这个 spanner，这 spanner 是给你换好的片的，它是一套里面都有包括的，OK，接下来这个是它的一个 machine 啊，来，OK，这个东西，这是 Bosch 的牌子，这个是半年保价 GWS 060这个东西，非常好修的东西，OK，这个是670瓦的，670瓦的 OK。这是德国牌子的东西来的，Bosch 的牌子，相信大家了解它的东西啦。OK，这个东西它是走 carbon motor， 它是 carbon motor，carbon motor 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它走那个 carbon 的啦。然后它这里有一个 for， 如果你不要用手推它，你要推了它，然后它 lock 在那边也是可以，没有问题。OK，就是这样子，推上去，对，它扭力太强大，要抓稳，给推上去，控制好。OK，这东西非常的有力啊！这个是670瓦的东西，然后也是照样的，你自己可以放那个 handle， 这里也是可以放 handle， 都可以放的。OK，这两个东西，如果老板们想要了解更多的话，想要了解关于 Bosch 的东西，都是可以 PM 我们Jason这里，不管是问价钱好，还是这个问它的 spec 好，都是可以没有问题啊。这一套里面呢，它是有包括这个 spanner， 还有这个 cover， 还有这机身啊，这机身有半年warranty的。然后这个不管你要锯铁、锯木、锯墙壁，还是锯什么都好，都是可以。最重要你要找回4寸的那个片，然后换好那个片吧，就是木有木的片，然后铁有铁的片这样子的。OK，如果老板们想了解更多的话，可以 PM 我们Jason这里啊。OK，谢谢各位老板。